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咱们今天试一个车啊，这是12年的福克斯，自动挡的。现在啥情况？车主反映两个问题，一个是底盘异响啊，现在咱们在试车；另外一个就是抖动。这个车呢，抖动它并不是说发动机抖啊，是因为这车现在是9万公里，发动机机脚不太好了。把这个本身它发动机就有点抖动的，然后把这点抖动呢传递给车身了啊，所以说坐车里明显感觉到抖动，这是一个问题啊。像福克斯1.8的这个时间长了，就是说有个7、8万公里左右，机脚都有点不太好啊，共振产生的震动，轻微的共振动，并不是说抖得厉害那种啊，抖得厉害那是发动机问题。现在这个底盘异响呢，咱们刚开出来，声音不是说特别大，但是一直有。这个节奏呢，就是过平路也会有，你稍微带点方向，转弯的时候呢也会有，但是声音听着也不是说特别明显。平路上基本上有的时候很少啊，大多数是在这种鹅卵石路面，就是高突不平，也不是说特别大的坎儿那种，高突不平的，就是凹凸不平的路面，然后节奏越快，它就咯越多啊。你看见带没接？像等红灯的话，现在踩刹车，整个车就有点震动，不是有一点啊，不轻的还这个震动。这个声音你带点方向，现在咱们到转盘这儿转这个转盘，它就比较明显。我不知道麦里头能不能听见这个声音。应该听不见。你听见了没？应该听不见那个声音。啊，你听见了吧？听到了。把这个麦啊放那儿比较明显。不一定。咯吱咯吱，它一是咯吱咯吱，然后呢，这个声音首先它咯吱咯吱呢，就容易让你判断错误了，判断是减震，因为这个车主在别的地方别人给他说的是减震，我感觉像减震，但也不像，就像咱们现在这样直路开着很少有，现在咱们来这段啊。不能说它是封闭路段，但是没车啊，一天过不了几个车，整个马路上没什么车。咱们去摇这个方向盘，整个车身让它这样错的话，它也会响。应该得大幅度啊。稍微快一点。拿着。刚才我跟你说，还有一个就是它
我爬，你爬呗。那让爬几个上这样跳，对，待会儿我给你开起来，你插在那儿。把这个怼那个顶角上啊。对，然后你趴在上面，到时候我开个80码，在这绕一圈。那你是准备给我送坑里？不至于。嗯，这玩意儿不适宜用在这个场景，直接趴那儿听，要不？试一下吧。怎么能直接的让它这个声音一直响，试出来，是吧？这玩意儿，你要是说左右摇的话，我操，我怕我趴那儿给我摇下去了。那就原地打转呗。原地这样转呗，甩呀。甩，原地转呗。你这个车共振就是厉害，哈啦啦震的哪都震。就那犄角，特别是那个正时犄角。哎，你开我来挣，为了你的以后的幸福，我来冒这个险。放播一批。我来冒这个险。哈哈，这样啊？我看。你拍的时候，我就上面准备好了，然后就往上一拍，然后就这样拍。我说你就这样拍，那你说你不给我拿钥匙啊？不给你拿啥？不给你拿钥匙开机盖啊？我看。怎么拍呀？就这样拍啊？啊？你不趴机盖上吗？拿钥匙啊！拿钥匙把机盖打开。我觉得他这个车有点操心，那机盖的机舱短呢。也是。再给我干地上，我操！一下子你在刹不住车给我撵了。也不能这么趴，被别人看到了怎么讲？妈一会儿本来走着，咱俩走着来的，你把我拉回去了，可就。还是那啥吧，我先坐车里听听吧，坐车里开窗户。我先坐车里听一下，啊。上去。来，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听见。听见了？听边上吗？外边啥也听不见，风噪太大。你下车，你这样晃一下，看能不能听出来。你要不要再爬上听听呢？不爬了，不爬了。他这个车太短，爬上去，而且你得趴在那个顶角那儿去听它这个平面轴承，看才能确定是不是它。晃一下，看能不能听出来。晃一下，不一定能晃出来了吧？试试。这样晃，啥也听不出来。咱俩使劲。哎，使劲。哎，是这个声音吗？是有点像啊，但是它这个是咯吱咯吱的声音。这边有个铁盖，看不到，晃这边。有那个感觉了啊？有点感觉了。啊，咱俩一起晃，反正。来，再晃。有点像。你晃。我按不动啊。使点劲，再使点劲。来，让我站这个位置，我来晃晃它。来。
咋出不来了呢？就这值班。你说是减震还是平面轴承？平面轴承。挺着像上面这个顶角这一块吧。对，走回。直接换呀？直接拆。秒啥的？秒不秒？拆开看看就知道了。这意思直接秒杀。现在咱们这个平面轴承呢已经拆掉了啊，这个是新的，我手拿这个，它非常紧。这个旧的呢，一是油已经漏了，去转的话它发涩，就是咯咯噔噔的那种，然后有矿量。现在咱单手拿晃不出来，它有矿量。这个是它的顶胶，顶胶呢我一起连着调回来了啊。刚才那个拿的顶胶旧的是个带轴承的，这个不带轴承，可以看到它压扁了。新的呢它是比较厚的，其实不换这个顶胶呢也可以，但是顺便咱们拆开了就一起调回来，因为减震是没任何问题。这个现在咱们这是没有分体的啊，这是顶胶和轴承连一起的旧件啊。咱们这样去转它，它有涩，非常涩。听到这个声音了吧？刷刷的，这个会有什么影响啊？它会方向盘沉，就是说你如果说感觉方向比以前沉了，这个也有可能会造成啊。还有一个就是它矿了，知道吧？这个矿量就会导致上去之后，哎，过那种小的戈丁路，然后，哎，出现那个异响。所以说，甭看它是一个轴承，就这种轴承爱出现异响，为什么呢？它是塑料的上下。平面轴承分很多种，有这么小的，也有这么大的，特别薄的，就是薄的怎么说呢？薄溜溜的一点，中间夹着小轴承、小钢珠啊。然后薄溜溜的一点大的那种不爱坏啊，爱坏的就是这种厚的塑料的，还有一个就是圆的，就是圆的那个轴承呢也爱坏，因为它是一个像韩系上面装的那个圆的轴承比较多，像美系上面装的福特啦什么的装的这种平面轴承比较多，然后那个法系装的那种薄薄铁片的平面轴承比较多，薄铁片那个不会出现异响，但是它会导致方向盘沉啊，因为那玩意儿里头碎了之后也是转着发涩，但是它不会异响，因为它太薄了。像这种还有小的圆的固定在减震池中间那个也爱出现异响，就这么个东西导致的。好。现在是完全没那响声了啊！其实一出门，一过个坎儿，拐个弯，它就能感觉到整个开着底盘的感觉，它就跟之前不一样了。你别小看它这两个平面轴承，它的作用相当之大。就是说它有点问题，这整个底盘也是感觉到一种散的状态，因为它的支点很重要。现在去晃去拐弯，它都没有那响声了。机脚改天再换，今天把这个解决了，改天换机脚。现在咱们回去。咱们先把这个配件多少钱确定了。我刚才光拿了配件，没问人家多少钱，这会儿好收费呀。喂，那两个轴承多少钱？加上那个。顶胶也用了，跟那个平面轴承也用了。轴承是35，顶胶40嘛。顶胶40，轴承35，也就是75加75。
75加75，150，我转给你了。嗯。加了，好，好。换了2个平面轴承，2个顶胶，就是减震的顶胶，那个压的有点变形。减震是没事儿，减震没有漏油，压力也还可以。啊。来啊！好了，没了。没了。我钱没了，400块钱一共。我转你微信了。好，我一会儿转微信。行开车。然后就是机脚，到时候你随时过来就行了。行。啊。好，我直接转你微信。好，走吧。好。咱们最后说一下它这个轴承，这个轴承坏的话，你上架子检查不出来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去撬去晃不出来啊，因为它的间隙特别小，而且去晃的时候，它跟支臂或者是底盘上其他的配件还有平衡杠、输拉杆了，跟这些晃的时候感觉不一样，所以说它这个东西一般轻易不好检查出来，只有听靠感觉。咱们已经刚才把油管拆掉了，上。一模一样的管子，他给我发的，你看这狗似的。一模一样的。哦。他说你没办法，这是我给他卖提供的。你发的东西呢？这不在这儿。这不是一样的吗？那怎么弄的？哎。而且原来我经常在那买配件，你也知道。这不是一家的东西吗？啊？这不是一模一样的品牌吗？去年才换的，新东西我是原厂，还没敢在网上买。那你给他发消息了没有啊？我记得你去年这一对拿着好像就两个还不到100块钱。45一个嘛，2个90。去年我给你报过嘛，2根下来200多，然后你嫌贵，你又自己寻思了一对儿。他是专门，我刚才已经给他说了，拿原厂。价钱上去了，东西没换。反正我不知道你在哪儿问的啊，我问的原厂的4S店配套的一根儿，咱拿过来就130。那么贵啊？你说你这焊接点要断就断了，妈这中间断，我操！它是从这个螺丝接口这儿，接口断。你看。就是压这个管的这个固定销。那咋？你装上到时候再断了，再整回？哎，我整，我跟他说一下，你这样玩生意没意思。你这一回油就好几百，一回油好几百。装没办法，先装吧。你跟他说一下，不行让他给你重新发一个，到时候再换呗。这是给上次买的一模一样的货呀，这是原厂的吗？一模一样。2021年7月份5号生产的，这个是2023年2月13号。
把那根也换了吧？那你看，换了。这根，这根要不先不换？到底换不换？你一会儿说换。你看他怎么回复的？到时候，如果东西不一样，刚刚说了，他说两样东西不一样，吃一模一样的他说一个是仿的，一个是真的。这个骗子。呀，我可是跟他合作很长时间了，我觉得他还可以。但是他有几回拿的东西还很好，就像那个雨刮器的电机。那东西不爱换。有的东西他会拿着都换了好几回。你这个人也说不来，其实这说不来。你买的油呢？不再放一点吗？不用放。按你的意思买7个。买7个，多了你到时候退呗。那你几个退？对呀、咱又不打开口就行了呗，多了。开口的咱就不给人退了。对。多少钱？他也是要我50-60，我给他搞了搞40。我给你要的是采埃孚的变相油。我这个回去跟问可以用就行了，烂车你把这个你老觉得我给你要的高是不是？不是，你是修的，他是卖配件的，两个价钱是有一点是价差的，这是对必须的，知道吧？大家都心知肚明嘛，对不对？对该咋样就咋样。对，但是这东西你看了没？我从来给你要价钱，没有说咱们。我这都是合理的，都是正常的。是。我是能省一点就省一点的，对。那肯定的。咱俩都是一个思想，不是说你卖那个东西挑高啥不合理，我真没说意思。你说你跑一趟来回没有运费啊，不拉货弄货没时间呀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也有时间，对不对？我也有车，我就自己烧了就批发了。对。就是这个我不用你那个东西，没那意思。你说对不对？我刚才说的是吧？没错。咱不信任，就是说大家都省了几十块钱了，对，还重了几个。那我现在有他妈几百万了，我反正我弄完了，我就省了几十块钱养娃了。哎，大家都不容易。不容易。对。你也知道，你去买一趟时间路费。对。那难道说你白给他给你搁店里给他？那不可能的事儿啊。对。他付出时间，付出车运费了，他省那点钱正常，对吧？咱挣个安装费是吧？对。大家都心知肚明，对吧？合作时间就长。你能看到他加哪儿了吗？看不到，先加3升4升，然后这有尺子吗？不是。这车他妈的一个烂车开完也啥都给你学明白。开上荣威你就会修车了，慢慢的，是不是？那我跟你说一会儿，我是把这咋修好？我宁宁的点的塑料胶。哦。那天我跟你说，你说可能开这个没事儿，能开多少？我一开。对呀，那是慢渗嘛。对呀。我点上塑料胶，人家还真不漏了。嘿嘿。然后我把那个管子，它不是管口吗？它卡子可能卡硬化了。把它转了90度，你知道吗？一转它是不是就拧紧了？一下。对，就好点。动。我现在就，它不漏就不管它了嘛，它漏个变速箱就再花100多元换个变速箱液。对。好车了也不要动，一动都是事儿。对。本来就是破车，你再说。越动毛病越多。荣威这车真不让人省心，你知道吗？哎。你自己说是不是？我都把这配件，你也知道，在你那儿换多少了，是不是？哪年不换几个小玩意儿？啊？对，我那灯泡都不想让你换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两眼泪，我都买一盒1年换完，这还坏了，你说那烂灯泡把我气的。哎，那你说你咋调整它？没有用。
他给你出的问题都是癌症，我跟你说，让你自己就没办法处理的问题，对不对？你这车现在在你手里已经没有感情了，就是只有亲情，是不是？用这么多帮我解决多少问题？因为他拉着你走南闯北，对吧？他从小学上到高中都是靠这个车来接送的，对，那能没感情吗？对不对？要不说呢？我久还不舍得扔掉。你想我这坚持1年，我最起码省个2、3万，我要买个新车20、30万，你说？再加上贬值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算算这个账，你看今年电车贬成啥了？油车贬得更厉害。打着车。咱没钱就说那没钱的话，有钱就玩那有钱的事了。对。不要在那搭那。打吧。这你当时买的一手车哈，就是新车呗。这车当时新车也17、18吧，14。你当时肯定是看中了它便宜，因为当时14、15万你能买这么长的车身的，对不对？还自动，是不是？那时候性价比高，这车是不是？油，甩上去的油刚才应该。不吸，先转一会儿，我一会儿把档弄上。有。小油呀！头一次把你撂路上。哦。原来有问题，我不就跑你那儿一修就完了吗？油够了啊，剩下3桶，到时候你啥时候回来？是不是头一次把你撂路上？就这样子开不走的撂路，平常有个灯泡啊什么坏了，那个啥坏了，我就开到你那儿修就完了。但发动机从来没出过事儿，让安慰了。嗯。还是你保养的好。火花塞开了换一次。换过。那个啥都按时换着呢，保养都按时的。那螺丝你搁你车上了。不是，我给你换过4条轮胎。啊，哎，你换这4条轮胎真的不错，这换了有3年了吧？对，你就记住我换的4条轮胎好了。呀，这4条轮胎真好。4条轮胎1套正时皮带，是不是？当时一起弄的嘛。咱眼睛都认识你有4、5年了。对，你认识我那会儿，我刚到西安。刚到西安。那会儿你去我店里，我不是还没啥活呢吗？看现在还几个多。哎。我在这看一下吧。没问题，看了。
哦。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转到微信上啊。行。我看。怎么给他把这油搞？也没办法搞。这他妈拿那啥一清就完了。我刚才把那都给他扔了。这没法搞，这没办法搞，他拿擦一下得了。这，哎，还能吸走。拿点纸。可以了，啊，可以了。多少钱？我直接给你转。150，合理不？合理。但我一早说呢，他把我给救急了。哎，等我媳妇当时500。我跟你说，开票我问你，修车你以后就听我的，你自己买配件可以，但是上次我就跟你说了。建议你原厂的，你买回来那玩意儿，这一下损失了500。哦，500，这是500。刚刚没说吗？算计来算计去，还算自己头上了。行，咱走，就这了。这一晚上时间，然后我车费晚上拖一下200块钱了。你拖一下200，你再加上修乱七八糟的，对吧？你不是更费劲吗？更费劲。走吧，走吧。走吧，嗯，好。